哎呀，这个给船打气，一般人这活真干不了，太累了。今天准备划船到里面钓啊，期待有一个好的渔获。今天就用了一。不到3个小时吧，钓这几个，这是最大的一条，是个大肚子。大肚子放到有一个小沙坑，这里边放点鱼去，养个自留地。在河堤路这边有个小水坑，也不大，经常上下班从那儿过，然后给这里边放点鱼，以后这就是自留地啊。哈哈，看这个小水坑，面积不是很大。给这里边放点鱼，这是今天早上钓的啊，这大板鲫，这大肚子，这一条鱼都生不少小鱼苗了。走吧，新家。